摩托车带双 R 的基本都猛，比如说宝马双 R， 那你听说过印第安双 R 吗？近期印第安就限量发售了一台挑战者双 R，1835cc 的排量，欧林斯的前叉，布雷博的卡钳，发动机、进气、ECU 都经过了性能改装，自带变箱，售价合63万人民币。相信不少人懵了，印第安玩性能不是 FTR 1200吗？怎么还出来个双 R？ 它的造型源自于半个之王比赛2022年冠军，车身上的零部件以及设定都和冠军车一致。这个比赛不是比谁的班戈风格改得更夸张，而是让有改装班戈摩托车潜质的原厂车，比如哈雷大道滑翔、印第安黑马等旅行车进行性能改装，然后像 MotoGP 一样进行比赛。这不比带变箱的 GSX 帅多了？不过由于和比赛车设定一致，没有任何灯光，车头的大灯也是贴画，所以这台车无法挂牌上路。